很多老人发。可是到时候要付那个什么关系？不用，我们不用付，我们只用也不至于就也吧，运费而已。大叔那种人，50你爷爷50岁啊？不用，那只当它是运费。天哪！但是他们只要付运费和那个产品的费用。那看起来因为他生板挺那个的，然后还带那个回来。你像那个，我对前面发那两个价格表，刚看来运费还挺高。一样的呀，对呀，那运费不是算那个公斤吗？一样的吗？我们的烧饼有3斤，主要的不知道，我要看那个他不写的。到底想我们干什么？你让我算现在他200。他不可能啊！他说他不会赚，不是，我觉得肯定不会，学会理你啊！你如果你赚不了的话，学会理你肯定会赚的，肯定会赚的。他不中那个，不可能不他不赚，这商人，没有关键是他可能目的不在于赚你这点钱，他想扩大信息吧。他想要那个顾客，我觉得他想要出名，他想要信息，他想要你的彻底打入市场，而且打入了后面就有钱。对，我们小兵，以后他要信息要直接联系那个。他为什么要通过我们这些小兵来？一般打大怪之前，一般打那个小兵先冲上去吗？小兵先芝麻，现在芝麻吗？他们先打一点也是小兵。对，把我们打死。你知道吗？他那个老板，他不是中国人吗？除非你是网红，经理是中国人，是网红吧？经理不是，他是想在我们在淘宝上开店吧？这经理不是，也可能是吧。对，就是那种线上销售。他是老师，他是吗？管他是会不会举报我？一个微博，然后就还有一个疑问是，他好像蓝色吧？天哪，装对吧？在装可爱然后我吗？们给钱的时候是给现金，这干叶摸挺没有，还不一定，可能转微信你之后，等他弄含量很高。之前网上看说就是那个燕窝，干燕窝是不是可以带上飞机？对，可能他用那刺激的那种来做引导的呢。厂子装那种形状。对呀，可是他已经知道啊，肯定有一些人就喜欢喝这种啊。ครับ可能就是说有一些人消费很多不对啊，但是他也才会想喝。对呀，他必须这里也有受众规则，然后要喝那种好的。对，也是怕这质量的问题。虽然我们是去看过那个可以先给你爸妈买一瓶试试套路。一买一瓶，你寄回去，运费的比给我贵，试套路。可是运费机构的公司。对啊，我说买一瓶的话就不划算。他说运费是多少？我觉得一样的吧。 158， 150把1000克嘛。对，1公斤。1000克是就像你寄多少，那运费也是一样的呀。对呀，跟寄一瓶一样。对啊。只是说，我说如果你买一瓶回去寄回去，就是不划算，你知道吗？对啊。反正运费也是要的，差不多啊。就买够1公斤。怎么国际运费跟国内运费差不多？就是他不是说他是什么150这是申通，顺丰还没问，也没有人去问。对呀，因为他是公司，ฮัลโหลครับผม 他那是工厂价。 เนี่ยรอบนึงพอดีเลิกพอดีเด็กหมดพอดีเอาจากนู่นมาเต็มแล้วก็เอาจากมอตก1จะกลับไปมอตก2เนี่ยก็ได้10คนเลยจ่ายค่าวินไปแล้วก็แวะอยู่对，你居然没有拥有我的微信，太可惜了。我手机没电了，明天先好吗？明天？为什么不是今晚？因为今晚我不想走动，我想在宿舍躺起睡觉。你又不看他送是他送去，但是他钱了又。可以先买点回去给家人看。但是既然他是初步创业者，为什么他那么富有？对啊，他干嘛搞？他肯定不过这种商人，还找那个是拍什么呀？是他爸出去拍那个信息，拍什么照？他又说什么拍什么照给我们？因为你要那个还要去发那个单票啊，就你寄快递不是有一个单票吗？他把那单票发给你啊，你要发给顾客，让他知道已经开始寄过去了，已经在路上了呀。那你不发，谁知道你寄没寄？对不对？
是因为你要看它的方向，那边好像只能来对，它是有方向的，它只有单向车道。我感觉，但是我感觉没什么人会念我。有大贵的人家，可能我没认识什么大贵人家。我也是，我认识的是跟我一样。平民百姓很难喝啊。对啊，这不就是专门为平民百姓而设计的吗？这又不是很贵，几十块钱那人家还不信呢。没有，就正常人家一年都会舍得吧，几十块钱。只要不是太穷。可是中国卖的是多少？中国哪有卖燕窝饮料？没有，很少。没有淘宝上，可能是不在超市出售吧。有，主要是因为它面向高端人群。对。他为什么当初还会说中国市场限制他们的产品？他说不能让他来忘了，好像骗人，好像是什么哪个国的什么燕窝骗人，然后就现中国一气之下把所有的都砸了。没有，他还说不能来这个那个燕窝，就是他学校然后有一个事件，就是不能写一样几年的时候发生的一个事件是，好像是缅甸。是缅甸还是哪里说那个血燕？哦，就是血燕啊，金丝燕不是血燕吗？血燕窝好像是检查出了什么打雕吧什么之类的，就那个什么的，然后中国就对那个燕窝就限制了，所有的限制了。他那天说是他们中国想让泰国的燕窝。没有，是因为太小，就是泰国太小了，然后中国根本不愿意跟你谈判，因为你这个市场太小了，就是谈不谈判无所谓，你进不进也无所谓，就不在乎。还有就是说他不是这个往外面看就有一种天黑的感觉。沟通我觉得这种东西才可以吃饭。他老板是他老板是个话，他老板可以反方换一个自己头像了，可能有些是自己剪的，什么又不是反正换自己做手势，因为好认识华人。他说他那种非常有道理，万一以后对吧？谁？哪有老板自己剪了一个？好像这个也不太需要坚持，因为我本来也不是很爱换。跟他打赌，你要换你的头上去，我要换的大头上去。很尴尬哎。对啊，虽然有点尴尬，但是这不是 business woman 专必备的吗？第一步先把自己的。你这很像我妈，我妈就用她的头像，我妈也是用她的头来做，就是那种中老年那种，他们很喜欢用他们的中老年客户用他们的，期待你看，我妈用她的头像来超有意思。秋月也是用她的头像，大爷，有人叫大爷。什么大爷？秋月，像一个 business woman。那我就要当爷。像个大爷一样，是吧？快看爷就，是那种商业人士都用自己的头像来做，用这个大头来做，快买爷的燕窝。戴个墨镜。哦，那我赖那你了。想你墨镜，我就是那时候我们不是去那 King Power 吗？啊，你就是在这谈这个，那个不是我说，为什么秋月的眼镜里有你的背影？是吗？是吗？没有，有了，完全是不可以买东西是吗？可以。因为要航班号，才可以，航班号。好吧你。有飞机票才可以，过期了可以吗？不可以。没事，过期他会给你送到机场去的，没有人拿就算了。你们去的是哪个呀？ King Power 就是打了体检熊。打来上去一点点，你是要哪打吧？嗯就是旁边有 7那个。嗯。为什么呢？那个 Apple 啊，那里它其实学生有优惠价，真的1000块 Apple 1000优惠啊！ ，Apple 的产品，是啊，有学生优惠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所有的淘宝也有啊。所有的淘宝也有，对啊，有啊。从来没见过。是他们好像是他们才有1000吗？我之前我买的时候好像只有几百。这还是很贵。他那个 iPad 王水美去那边买的，5000多，5、6千。看你哪一个。就是看你哪一款吧，如果是 Pro 的话就贵一点。
所以我才能有买 iPad。所以这样就不用买一台新的笨重的转盘。为什么拐来拐去的？因为那边这边车太多了，刚刚他是不是开过头了？这样子太小。他不会给我们带又大一打烟火。我上次那3瓶还没回来，我下次我想要烟，我想要个怎么？我也是。哎，那个他说带馍，馍没有，不是原一只。哦，才不像我。我们燕子可以我宁自己买。我宁愿自己买的，那几十就等于大大他说呀。他之后的每天都要来学校是吗？说说而已啦。没有，不可能。没有那么对啊，人家有能开2小时上班，还开2小时到宿舍，类似。他说，如果你们可以教他中文的话，他可以每天都到这里来。现在说不好意思，我没有时间。他肯定也没有收收费哪有？不是那对啊，个只是说一下，just kidding。那么远，那他应该就直接在曼谷请一个老师。对啊，对呀。没有，他不是要来每天要来这上班吗？不是吧？不是这里的，不在这边吧？我们之前去那边也要将近半个小时。他不是在老师，他是老师还是什么？他是老他经理，经理，他以前是做老师的。对，以前是老师。曼谷大学做的 business marketing 啊，还是 marketing 一层。他今天是来教泰国人的。你说我们的单正老师为什么不发展一下业务呢？应该是在做准备，我觉得他不是说他要做都自己的请他们来上公司课了，才让我们去的。他是想退休以后，他想做自己的公司，不是吗？他要脱离他的大老板。起码要对啊，真的，我想问你，如果你这样带一下团啊，给我们的话，那你的不然好难开公司。气对啊，他还说能筹集资金，他是想发展自己的商业嘛，我也觉得像想就1000块想。自己开辟新道路，新天地。不跟他人家的都说本日同款。他公司赚的，他的老板也赚的，有点亮。但也不得不说，你看阿里巴巴真的那业务的成本多少？肯定很多。 40以下绝对是，因为他很少的，他开出价格是40以下，他开出了什么45啊、45啊，他就没往下写。人家0.1%都很有钱嘛。一瓶它成本也不超过10块钱。 人家谈生意都是花那钱都是圆圆的，他给我们都是慢慢塞。没有可能他有专门的这种公司去还有那种拼命框吗？大那种大世界，还有个价钱，还有拼命框。那种小生意的。鲨鱼不好吃，不是鲨鱼，是那个三个。可是鱼哥就是他指望着我们帮他卖鱼呢。那鱼的不好吃吗？我明天是鱼片。我觉得那个鱼不好吃啊。对呀，好难吃。不好吃中挑好吃的。就没听说过像泰国的那里卖。那边ไปไหน啊？有啊，我好像没有。